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大家都会尽量减少外出去购物，就会一次大量的采购。那这时候呢，就需要一台很会冰的冰箱。那我们来看看这台 Panasonic 6门日本原装进口的电冰箱。来这边，我们那些什么一级能效这些都不要讲，我们只讲不一样的地方就好。不一样在哪里？它的压缩机是坐在上方，所以本来上面就不好拿的，它的空间会往前缩小一点。但是呢，相对性，我下面的空间就可以拉到很出来，我可以很好冰，很好放东西。这2层都是哦。我们来看看这个冷冻跟蔬果室，2台都是一样500公升。你看，我可以拉到这么出来，所以相对性，我的使用空间就会很好拿，很好放。因为它也做超薄壁，所以它的宽度就是这么窄，65公分宽，装到500公升的大容量哦。再来看一下它的里面装置，这一层是做伸缩的，所以我如果有比较大的锅子，我就可以把它推到里面，那这边的空间就可以使用到这么高。再来这个很厉害的哦，它是一个负3度C 微冻结。那如果说你喜欢吃沙西米啊，或者是肉类啊，在这个地方它可以帮你保存到1个礼拜，它不会说你拿出来肉还要解冻，那解冻你的肉的水分都流失了，肉煮起来就会柴柴的不好吃，这个就可以解决掉这个的困扰。再来这一边是装水的，它有自动制冰的功能。而且这边还有帮你过滤哦，这边装了水，冰块就全部都到这边来了，它全部帮你做好一颗一颗，像那个卫生冰块这样，你要多少就缠起来用就好了。像刚刚有在叫，就是我们没关好，它也会提醒你，它很厉害，它是叫做新鲜急冻结。那它有3种温度，你可以去做设定。那如果说是5分钟的时候，就是可以做冷却的作用。像如果说你便当做好，你就可以放进来让它冷却，才不会说我便当做好的时候盖子盖起来，那这样子的话水分闷在里面，你的口感就不好。可以设定在极冷，它大概是10到15分钟。像我们如果说做布丁、甜点那一些啊，我们正常要冷冻的时间大概需要到90分。但是我布丁要让它堆堆的这样子，大概10到15分钟就够了。所以你也可以自己尝试做甜点，对喜欢做烘焙的很适合用。还有一个可以做急冻，就是我们肉类买回来的时候啊，你可以把它急速冷冻，那这样子水分比较不会流失掉。它大概是需要到1个小时，45分到60分钟左右。那比较久不吃，我们就把它放到冷冻库进来这边。好，这边冰好以后，急速冷冻以后再放进来。那如果说要1个礼拜内要吃的，我们就是放在这里。好，这样清楚了。这3层基本上都是属于冷冻的部分，这个是冷冻库，好，有做双层的。那这样子你要放东西才不会说东西找不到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蔬果室。这个蔬果室它是做2层的，所以你这边也有加强保湿的功能。2层这样子好用，就是我不用说菜全部都对就会，那这样子菜会压坏。所以你看这么大容量，我们通常500公升的冰箱大概都只有几十公升的蔬果室，但是它有105公升，所以很够放，买个1个礼拜回来都没问题。Panasonic 这一台505H X， 它有足足的500公升，但是却只有65公分宽哦，所以相当的符合现在人小空间却又想要大容量的冰箱。这一台 Panasonic 赞！现在只要购买冷气、冰箱跟除湿机1级、2级能效，都可以再申请货物税哦。那这一台呢，可以申请2000块。商用等级极速保鲜大公开，冷冻后的肉口感变得难吃，
食材腌制到入味，常常要等很久。想自己做甜点，却又很耗时。热腾腾的便当无法马上冷却。以上的问题现在都解决喽。Panasonic 新鲜急冻结能根据需求选择3种模式。急冻模式会以商用等级5倍速密集冷流，搭配速冷金属盘，瞬间急冻食材。不同以往冷冻时间太长，产生较大冰结晶，破坏肉类组织。解冻后导致食材水分流失。5倍速冷冻让冰结晶较小，不会破坏肉类组织。解冻后锁住水分不流失，留住美味口感。使用极冷模式，腌制食材15分钟就能入味。运用极冷做甜点，快速降温凝固，15分钟就能享用。选择冷却模式，热热的便当、剩菜不用等放凉，可以马上冷却，就不用担心会滋生细菌。新鲜急冻结的4大优点：1. 食材冷冻依然美味；2. 腌制食材能快速入味；3. 自己做甜点能快速享用；4. 热便当、剩菜可立即冷却。Panasonic 日本制电冰箱。Panasonic